Good morning. 早晨。Welcome to our online AGM joint service. 多謝大家嚟到今日我哋嘅崇拜同埋第一陣嘅會友大會。We will be celebrating Holy Communion this morning. 我哋今天早上會有聖餐。So we ask that you prepare and set aside the communion elements of juice and bread in front of you. 所以咧，請你去準備你一陣聖餐用嘅餅或者係要飲嘅杯。Also, a reminder is in order. 準備好一陣，我哋就會係崇拜當中用呢個聖餐。If you have not registered for the AGM through the Google form sent you, please do so soon as possible before the AGM at 10:30 a.m. 如果咧你仲未係註冊參加我哋十點半嘅會友大會嘅話咧，就請你咧去網上嗰度註冊。之前已經係將嗰個註冊嘅連接係透過電子郵件係寄咗俾大家噶啦。Let us now give ourselves a few moments to prepare for these elements. 請我哋而家就用少少時間去準備一陣聖餐要用嘅餅同埋杯。And when we return in silence, prepare our hearts to worship Him. 咁然後咧就請大家翻嚟，我哋用一段時間係默禱。Our call to worship this morning comes from Revelation 4:1. 我哋今朝嘅宣召经文系出自喺启示录四章第十一节。Worthy are you, our Lord and God, to receive glory and honor and power, for you created all things, and by your will they existed and were created. 经文嗰度咁话：我们的主，我们的神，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的。因為你創造了萬物，並且萬物是因你的旨意被創造而有的。 Let us now go to God individually, in silent prayer. 我們現在就個人用一段短短時間做一個默禱。Let us now praise God with our doxology. 请我们起立唱这个三一颂。Praise God from whom all blessings flow. Praise Him, all creatures here below. Praise Him above.Heavenly hosts, praise Father, Son, and Holy Ghost. Amen. Let us pray. 让我们一个祷告。Heavenly Father, 天上的天父,
You alone are worthy of our praise and worship. 你是值得我们颂赞的。For you alone are the true and living God. 因为你是唯一的活着的神。Thank you that you sent your only begotten Son to be born as the incarnate Word of God. 我们感谢你赐下你独生的儿子成为人的样式。And to take upon himself the punishment for the sin of the world. 为着我们各人的罪是付上代价。Thank you for being our loving Father. 感谢你是我们至爱的父亲。Thank you for keeping watch over us and protecting us during this pandemic. 感谢你在这个疫症的期间是保守我们个人的健康。We come before you this morning with humbleness. 我们今天早上存着一个谦卑的心来到你面前。Ready to listen and obey. 我们需要是聆听和是顺从。Come and teach us precious lessons to learn. 愿你今天的早上是有好的信息是给我们。Fill this place with your holy presence and be pleased with our worship. 愿圣灵是今天与我们同在在我们的崇拜当中。In Jesus' name we pray. 奉主耶稣基督圣名而求。Amen. Amen. I now call upon the worship team to lead us in a time of praise.我而家请敬拜小组系上嚟带领我哋唱一啲诗歌。Good morning, everyone. Sorry, my Cantonese and Mandarin's bad, so there won't be any translation. But why don't we all on this.Beautiful Sunday morning, just prepare ourselves to get the presence of the Lord in here before the annual meeting and everything by just singing a couple of songs. Like a river attends
Hosanna, Hosanna, Hosanna in the highest. Hosanna, Hosanna, Hosanna in the highest. Let's continue our worship with our tithes and offerings. 跟着我们用奉献的时间来敬拜神。 As you prepare your offering, you can either drop off your check in the church mailbox and call the church office to collect it.
大家想參與奉獻嘅話咧，請你將奉獻咧係放喺教會個信箱，咁然後你可以打電話翻教會，係請教會係喺個信箱嗰度攞個奉獻封。Or you can mail it directly into the church address. 又或者你係寄嚟教會都可以。Let us now pray. 讓我哋為獻金做個禱告。Blessed to give than to receive. 施比受更為有福。Help us now to give freely and not reluctantly. 求你幫助我哋能夠作甘心樂意嘅奉獻。To the furtherance of your kingdom on earth.以致更加能够扩展神在地上的国度。Accept now our offering. 求你接纳我们的奉献。In Jesus' most precious name we pray. 奉主耶稣基督圣名而求。Amen. Amen. Now we begin our Holy Communion. 我们现在开始我们守圣餐。As we come to the Lord's table this morning, let us spend a moment of silence to confess our sins. 今天早上我们来到主圣餐座前时，让我们用片刻时间在主面前默祷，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Lord, 仁慈的主啊, we do not presume to come to your table trusting in our own righteousness, but only in your abundant mercies. 我们人来到您的餐桌上, 不是因为我们是义人, 而是因为您的仁慈。 We are not worthy before you, for we all have sinned. 我们有罪。不配站在你面前。 So with humble, lowly, and penitent hearts, we come to seek your face and favor. 因此我们以谦卑、卑微和忏悔的心来寻求你。 Let your mercy be upon us, O Lord, we pray. 主啊，求你怜悯我们，我们这样祈祷，奉主圣名，阿门。And now in his name, I take the common elements that we have set apart for the sacred use of our Holy Communion. 现在我以主的圣名，用我们所预备的普通物质分别为圣，做我们的圣餐。According to the holy institution, example, and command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And in remembrance of him, we celebrate this communion. 我们如此守这圣餐，是按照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所立的神圣的榜样与命令，并为要纪念他。The Lord Jesus, on the night when he was betrayed, took bread.主耶稣在被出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 and when he had given thanks, he broke it and said, 注谢后他拨开饼说 This is my body which is broken for you. Do this in remembrance of me. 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拨开的。你们应当这样行为的是纪念我。After supper, in the same manner, also, he took the cup, saying, 饭后，他又照样拿起杯来说 This cup is a new covenant in my blood. Do this as often as you drink it
in remembrance of me. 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应当这样行，为的是纪念我。The Lord's table is open to all Christians who truly and earnestly repent from their sins and desire God's help to live a holy life. 主耶稣的圣餐是为所有真诚悔改并渴望神的帮助过圣洁生活的基督徒敞开的。Those who are partaking the bread and the cup, would you please stand? 所有守圣餐的，请你们站立。This is the body of Christ which is broken for you. Take, eat, this we do in remembrance of him. 这是基督的身体为你们擘开的，请拿起来吃，我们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This cup is the new covenant in the blood of Jesus Christ, which he shed for many, for the forgiveness of our sins. Take, drink all of it in remembrance of him. 这杯是用基督的血所立的新约，为多人舍罪流的，请拿起来喝，我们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For as often as we eat this bread and drink this cup, we proclaim the Lord's death until he comes. 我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就是宣扬主的死，只等到他来。The pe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be with you all. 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与你们同在。Amen. 请坐 ，be seated, please.Now we call upon Pastor Poon to bring us God's message. 现在我们请潘牧师给我们带来神的信息。谢谢范牧师给我们的提醒。多谢范牧师给我们的提醒。我们都应该分别为圣。我们应该分别为圣。预备好去迎接我们的神。预备好迎接我们的神。今天我想跟弟兄姐妹分享一个题目，叫与神同行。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的题目叫与神同行。在今年的一月三日。在今年的一月三日。我用挪亚为题，跟中文堂的弟兄姐妹一同分享过与神同行这个题目。我用挪亚为题，同中文堂的弟兄姐妹分享过与神同行这个题目。后来有人问我说，能不能够讲得具体一点？后来有人问我，可不可以讲得具体一点呢？因为很多人听了之后都不明白什么叫与神同行，我们又该怎么样与神同行？因为很多人听了之后都不知道什么叫与神同行，也都不知道怎样与神同行。所以今天我们就希望用这个时间来看一看。所以今天我想用这个时间跟大家看一看。我想跟弟兄姐妹先读这个经文。我想跟弟兄姐妹先读经文。然后希望我们从经文当中去明白什么叫与神同行。然后希望从经文当中去明白什么叫与神同行。而且呢，是怎么样与他同行？
是神是怎样跟我们一起同行。第一段经文是在阿摩西书第三章第三节。第一段经文在阿摩西书第三章第三节。圣经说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呢？经文咁话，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呢？那如果我们看那个英文的 PowerPoint， 发觉英文跟中文的有点不一样。如果我哋睇英文嗰个幻灯片咧，发觉英文嘅经文同中文嘅经文系有少少唔同嘅。英文的翻译呢，就是说，如果我们没有约好，我们怎么能够同行呢？英文的翻译呢，是说如果我们没有约好的话，我们怎样可以同行呢？我比较喜欢中文圣经的。我自己就比较喜欢中文圣经的翻译。不过怎么样都好，这个就给我们一个领会，领会。但无论怎样都好，这个就给我们一个领会。我们必须与神有一个默契。我哋一定要同神係有一個默契，然後呢，我們才可以同心同行。然後我哋先可以同心同行。那第二段經文是《約翰一書》第一章第七節。第二段經文喺《約翰一書》第一章第七節。聖經說：我們若在光明中行，如同神在光明中，就彼此相交。聖經話：我們若在光明中行，如同神在光明中，就彼此相交。他兒子耶穌的血也洗淨我們一切的罪。他儿子耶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第三段经文是约翰一书二章六节。第三段经文在约翰一书二章六节。圣经说：人若说他住在主里面，他就该自己照主所行的去行。圣经说：人若说他住在主里面，就该自己照主所行的去行。第四段经文是哥罗西书第二章第六节。第四段经文在哥罗西书二章六节。圣经说：你们既然接受了主基督耶稣，就当遵他而行。圣经说：你们既然接受了主基督耶稣，就当遵他而行。我觉得我们念完这四段经文之后，我觉得我们读完以上四段经文之后，我们就应该多一点了解什么叫与神同行了。我们就应该多一点的了解什么叫与神同行。是的，是的。与神同行的意思其实就是遵他而行。与神同行的意思其实就是遵他而行。我把我的分享分成五个步骤。我想将我的分享分为五步曲。希望我们一面分享一面来学习。希望我们一路分享的时候一起来学习。我们怎么样开始与神同行呢？我们怎么样开始与神同行呢？第一，第一，我们需要接受主耶稣基督做我们的主跟救主。我们需要接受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的生命的主和救主。圣经里面讲得很清楚。圣经里面讲得很清楚。自从始祖犯罪之后。自从始祖犯罪之后。世上没有一个人与神同行。世上没有一个人与神同行。我们都跟神分道扬镳了。我们都跟神分道扬镳了。不再同行了。不再同行了。这当然是因为罪的缘故。这个当然是因为罪的缘故。不过也是因为我们自己不愿意。也都是因为我们自己不愿意。正如一个人已经习惯了肮脏。正如一个人去习惯了污糟的话。他绝对不喜欢 洗澡。他就不喜欢冲凉了。犯罪的人都不爱与神同行。犯罪的人都不喜欢与神同行。感谢主。但是感谢神。他借着他爱子耶稣所成就的救赎，他藉着他儿子耶稣成就的救赎，为我们打开了与他修复关系的门，为我们打开了与他修复关系的门。他甚至差遣他的圣灵来到我们当中，他都差遣他的圣灵来到我们当中，做那个鼓励的工作，做鼓励的工作，以致我们愿意打开我们的心门，以致我们愿意打开我们的心门。那所以我们可以透过接受主耶稣基督做我们的生命的主跟救主，所以我们透过接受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主和救主，与神修好这个关系，和神修好这个关系。圣经讲得很清楚，所有愿意与神修复关系的人，圣经讲得很清楚，所有愿意与神修复关系的人，所有愿意来到神面前的人，所有愿意来到神面前的人，都必须透过主耶稣，都必须透过主耶稣。因此，因此，我们
即係信耶穌這個決定是不可以不做的。所以信耶穌呢個決定係唔可以唔做嘅。而是我們每一個人在我們有生之年當中必須做的一個決定。係我哋每一個人喺我哋有生之年當中一定要做嘅一個決定。親愛的弟兄姐妹跟朋友，親愛的弟兄姊妹同埋朋友，你有沒有邀請耶穌進到你的生命當中做你的主跟救主呢？你有冇邀請耶穌進入你生命當中成為你嘅主同埋救主呢？那我在這裡說的並不是說，所謂的 so-called decision， 就是說人云亦云，人做也做的這個決定。我呢度所講嘅決定並唔係一啲人雲亦雲嘅決定，也不是說因為好朋友邀請你，你不好意思愛著情面，你不信也不行的那種嘅決定。亦都唔係因為有好朋友邀請你，你覺得唔好意思唔信，唔好意思就夾硬去信嘅決定。而是認真的、確定的、真實的，以主耶穌做我們的主跟救主。而是認真的、確實的，將主耶穌成為你個人的救主和主。如果我們當中有朋友還沒有做這個決定的，請你今天就做這個決定。如果有朋友還沒做這個決定的話，我請你今天就做這個決定。因為如果我們不做這個決定，我們就絕對不能與神同行。因為我們如果不做這個決定的話，就絕對不可以與神同行。是的，在人生當中我們可能與神擦肩而過，我们可能在人生当中与神擦肩而过，可是我们绝对不能与神同行。但是我们绝对不能够与神同行，因为信耶稣就是与神同行的第一步。因为信耶稣就是与神同行的第一步。刚才阿摩西书不是这样说吗？刚才阿摩西书不是这样说吗？我们没有跟神约好，我们就不能与他同行了。我们如果没有跟神约好的话，我们就不能够跟他同行了。如果我们不跟神同心，我们也不能同行了。如果我们不是跟神同心的话，我们也都不可以跟他同行。这个引到我们 的第二点，这样就引领到我们第二点。等一等啊 Andy，Take the memory stick from the sound room computer. We say, 我们祷告不会有技术的问题，我们还是有技术的问题啊。好，那我们等一等，因为我们有少少技术上的问题。OK， 网上的可能没有 PowerPoint 是吗？The memory stick. I have that in the memory stick. Okay. 好，第二，在我们信耶稣之后，我们就学习跟神相交。第二就我们接受了耶稣之后，我们要学习与神相交。什么叫相交呢？咩嘢叫相交呢？也许 from now on I speak English. No PowerPoint, right?Oh, you have. Okay. 好，什么叫相交呢？咩叫相交呢？相交这两个字，在我们中文的圣经当中，在我们中国人的团契里，翻译成团契。相交这个字呢，在中国人的圈子里面呢，是可以翻译成为团契。这两个字其实是指互相间，商务之间的，分享、沟通、团结跟生命。这个字其实是指到相互之间的分享、沟通、团结和生命。说了这么多，我们还是不知道是什么。讲完这几个字眼，我们可能都不是很清楚究竟相交是什么。OK。是，技术是信不过的，唯一能够信得过是神。我哋咧有啲技术上问题，我谂英文个字幕系跟唔上嘅，咁啊技术系信唔过嘅，唯一信得过就系神。《使徒行传》第二章第四十四节，你们说，《使徒行传》第二章第四十四节咁样话，信的人都在一处，信的人都在一处，凡物共用，凡物共用。如此，这一节经文是形容初期教会的弟兄姐妹，他们怎么样相交？
这段经文是形容初期的教会弟兄姊妹他们怎样相交。那如此从如果我们从这一节经文来引申到我们与神相交的话，如果从这段经文我们引申到与神相交的话，我们可以做这个推论。我们可以做这个推论。什么叫与神相交呢？什么叫与神相交呢？与神相交就是与神在一起。与神相交就是跟神在一起。并且跟神凡物共用。并且跟神凡物共用。想一想这个观念，我们就觉得很匪夷所思了。想一想这个观念，我们就觉得匪夷所思了。我们能够跟神凡物共用吗？我们能够跟神凡物共用吗？哦，这个我坦白说，我们真的很少这样想的。坦白说，我们真的很少这样想的。不过这个正就是相交的意思。但这个正正就是相交的意思。我们跟神相交就是说，我们跟神在一起，我们什么都可以彼此交流。我们跟神相交的意思就是我们跟神在一起，我们无论什么都可以彼此的交流。不过呢，与神相交并不只是外在的事情。但与神相交并不是单单外在的事情，而是指在内在的，也都是内在的。主耶稣有一次跟腓力说，主耶稣有一次跟腓力说，我与你们同在这么长久，你还不认识我吗？我同你一齐，我同你哋一齐咁耐，你还不认识我吗？是的，与神真正的相交是指真正的认识他。系嘅，同神真正嘅相交就系真正嘅认识神。是指我们真正的认识神。系要真正嘅认识神。可是我们怎么样能够认识神呢？但我哋点样能够认识神呢？圣经讲得很清楚，我们要读经。圣经讲得很清楚，我们要读经。我们要默想神的话。我们要默想神的话。而且我们要信任神的话。而且我们要信任神的话。箴言第三章第五到第六节跟我们讲。箴言第三章第五第六节跟我们讲。一个与神相交的人，是一个专心仰赖耶和华，不依靠自己聪明的人。一个与神相交的人是一个专心仰赖耶和华，不依靠自己聪明的人。不但如此，他在所有所行的事上都认定他。不单止这样，并且在所行的事上都会认定神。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想一想，我们是这样的跟神相交吗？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真的要想想，我们是不是这样与神相交呢？还是在我们生命当中常常依赖自己的聪明跟智慧。等于说在生命当中我们经常依赖自己的聪明和智慧。在我们的经历当中我们高举我们的经验。可能我们在我们的经历当中我们高举我们过往的经验。弟兄姐妹，巴不得箴言的经文成为我们的一个提醒。弟兄姊妹，巴不得箴言的经文成为我们的提醒。第三，我们一旦与神相交，就很快发觉我们跟神当中有矛盾。第三，当我们一旦与神相交的时候，我们就会发觉我们跟神之间有一些矛盾。很多基督徒 都有这个经历。很多基督徒都有这个经历。刚刚信耶稣一切都好。刚刚信耶稣的时候一切都顺利。后来就有问题了。后来就有问题了。为什么有问题呢？为什么有问题呢？因为我们跟神当中，我们跟神之间根本没有太多的相同的地方，对不对？因为我们跟神之间根本没有太多相同的地方。圣经里面的话，往往是我们与我们的看法是背道而驰。圣经里面的话，有时候跟我们的想法是背道而驰的。圣经里面的价值观也是与我们的南辕北辙。圣经里面的价值观也都可能跟我们的是南辕北辙。因此我们必须要学习同意神的话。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习同意神的话。我们要学习赞成他的话。我们要学习赞成他的话。一个不赞成十一奉献的人绝对不会十一奉献。一个不赞成十一奉献的人绝对不会十一奉献。一个不同意有地狱的人绝对不会传福音。一个不同意有地狱的人也都不会传福音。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必须小心。所以弟兄姐妹，我们需要小心。我们必须学习同意并且尊重神的话。我们一定需要学习同意并且尊重神的话。当我们同意跟尊重神的话之后，当我们同意和尊重神的话之后，我们就会发觉
信服神是越来越容易了。我们就会发觉信服神是越来越容易了。因为我们的去做一些我们也同意的事，远比做一些自己不同意的事容易。因为做一些我们自己同意的事，远比做一些自己不同意的事是为得容易。这个也是很多基督徒犯毛病的地方。这个也是很多基督徒犯毛病的地方。我们读圣经的时候觉得这句话我不理解，我不同意，我们就把圣经合起来了，不看了。我们读圣经的时候，有时遇到一些说话，我们觉得自己不理解不同意的时候，我们就将圣经扔在一边了。所以我们要学怎么样去尊重同意圣经里面所讲的话。所以我们要学习怎样去尊重和同意圣经里面所讲的说话。第四步，我们要接受神的方向跟步伐。第四步，我们要接受神的方法和步向。 这句话听起来有点难明。这句话听起来是有点难明。我们也觉得不容易做。我们都觉得不容易做。我们怎么知道神的方向呢？我们怎么知道神的方向呢？我们怎么知道 神的步伐是怎么样呢？我们怎么知道神的步伐是怎么样呢？其实呢，我们只要多操练听从神的话。其实我们只要多操练听从神的话，我们去遵循他的旨意，我们去遵行他的旨意，我们就慢慢地发觉我们是跟神走在同一个方向上。我们就会慢慢发觉我们跟神是走在同一个方向上面。弟兄姐妹，我们停下来想一想，看看你能够明白我想讲的话吗？弟兄姊妹，我们停下来想一想，看看你明白我所讲的话。我们来想一想，这个是不是这个道理？我们想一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呢？当我们越多遵循神的旨意跟神的话，当我们越多去遵行神的旨意和他的话的时候，我们就慢慢地知道神的方向了。我们就慢慢知道神的方向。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跟我们的爱人相处的那个方法。这个也是我们跟我们的爱人相处的方法。这个也是我们跟我们的同伴、我们的同事相处的方法。这个也是我们跟我们同事相处的方法。这个也是我们跟神相处的方法。这个都是我们跟神相处的方法。我们按照神的旨意去多去遵从，我们就慢慢的能够明白神的方向。我们按照神的旨意，我们慢慢去遵从，就会明白神的方向。不过很多人就说，我们不知道神的旨意啊，我们就不明白神的方向啊。有很多人就说，我们不知道神的旨意，我们不明白神的方向。其实是因为我们平日没有好好的去听神的话。是因为我们平日没有好好听神的话，也没有照圣经的吩咐而行，也都没有根据圣经的教训而行。从今天开始，如果我们去遵循在我们读经的时候，在听到当中知道我们有一些东西要做的，我们就去做。由今天开始，当我们读经的时候，或者在听到当中，我们知道我们有些事是需要做的时候，我们就去做。久而久之，我们就能够明白知道神的方向了。久而久之，我们就能够知道神的方向。是的，一知道就去行。长期的历练就使我们与神的步伐相同了。一知道就去行出来的时候，在长期的历练当中，我们就能够与神的步伐相同。第五。第五，我们要更多的爱神跟远离恶事。我们要更多的爱神远离恶事。这个是我们一生当中要学的功课。这个是我们一生当中需要学的功课。不过也是我们一辈子都学不好的功课。也都是我们一辈子都学不好的功课。我要改正，不是学不好，是学不完。应该不要说学不好，应该是学不完的功课。是的，保罗提醒我们说，我们要按照神的旨意行。保罗提醒我们，我们要按照神的旨意行。在罗马书十二章一到第二节。罗马书十二章一到二节，保罗提醒我们 要去察觉，原来神的旨意是纯全可喜悦的。保罗提醒我们要去察觉神的旨意是纯全可喜悦的。保罗讲得很清楚，如果你听神的话，你遵循他的旨意的时候，
保罗讲得好清楚，如果我哋听神嘅话，遵行佢嘅旨意嘅时候，我们就慢慢地察觉神的旨意是纯全，是可喜悦的。我哋就会慢慢察觉神嘅旨意系纯全，系可喜悦嘅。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如果我们不遵守神的旨意的话，我们是永远不知道他的旨意是纯全、可喜悦的。换句说话讲，如果我哋唔遵行神嘅旨意嘅话，我哋就唔会察觉佢嘅旨意系纯全、可喜悦嘅。当我们发觉神的旨意是纯全、可喜悦的时候，当我哋发觉神嘅旨意系纯全、可喜悦嘅时候，我们自然就更爱神，更愿意去遵行神的旨意。我们就更加会爱神和遵行祂的旨意。不过为了更有效地遵行神的旨意，为了更有效地遵行神的旨意，我们必须学会把缠累我们的恶事跟罪都除掉。我们是需要将那些缠累我们的罪是除掉。这个提醒我们希伯来书的作者所说的话了啊。这个提醒我们希伯来书作者所讲的话。不过这句话也是正是约翰所讲的。这句话都是使徒约翰曾经讲过的。当我们把我们的罪跟我们缠累我们的恶事都戒除之后，当我们将那些缠累我们的罪都是戒除的时候，我们就能够走在光明之中。我们就能够走在光明的当中，我们就能够作为光明之子，我们就能够成为光明之子。这个就是我想跟弟兄姐妹分享的五个步骤。这个就是我想跟弟兄姐妹分享的五步曲。我们怎么样与神同行呢？我们怎样与神同行呢？我们要接受耶稣做我们的救主。我们要接受耶稣成为我们的救主。我们接受耶稣之后，我们要学习与他同行。我们接受耶稣之后，要学习与他同行。与他相交，对不起。对不起，是与他相交。然后呢，我们要学习去那个去同意，去赞成神的话。然后我们要学习去同意赞同神的话。然后呢，我们要立志多遵从神的旨意，我们跟神走同一个方向，同一个步伐。然后我们要立志是跟神走同一个方向，同一个步伐。第五呢，就是我们要更多的爱神，要远离恶事。第五，我们要更多的爱神，远离恶事。我们今年的主题是Walk as one， 我们的彼此同行。我们今年的主题是彼此同行。约翰告诉我们，约翰告诉我们，我们若走在光明中，我们若走在光明中，如同神在光明中，如同神在光明中，就彼此相交，就彼此相交。他儿子耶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他儿子耶稣基督的血也都洗净我们一切的罪。这一节的经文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这一节的经文很清楚告诉我们，与神相交的人必定与弟兄姐妹相交，与神相交的人一定会同弟兄姐妹相交。这个也是我一直跟弟兄姐妹强调，这个也是我一直跟弟兄姐妹强调，在我们还没有学彼此同行之前，我们先要学与神同行。在我们未学习与神同行之前，我们一定要学习与弟兄姐妹同行。对不起，倒过来，在我们学习跟弟兄姐妹同行之前，我们要学习跟神同行。对不起，是调翻转先。在我们学习同弟兄姐妹同行之前，我们一定要学习与神同行。两个与神同行的人，两个与神同行的人，他自然就能够，这两个人就能够同行了。他们就能够经历到一起同行了。我漏了一个 PowerPoint 啊，可是倒过来说，如果两个人不能同行，倒过来讲，如果两个人不能够同行，这个就证明了一件事情。这个就证明了一件事，就是这两个人的其中一方，就是两个人当中的其中一方，更多可能是双方，更大可能是双方都没有与神同行，都冇与神同行。让我再说一次，让我再讲一次。如果两个人跟神同行，如果两个人都同神同行的话，这两个人没可能不同行的。
这两个人是不可能不同行的。可是当两个人不能同行的时候，但是当两个人不能够同行的时候，很大的可能是双方都没有 跟神同行。很大可能就是双方都没有与神同行。当然有机会是只有一方没有跟神同行，不过呢大部分情况都是双方都没有跟神同行。当然有机会可能是只有一方没有与神同行，但是更大的可能性是双方都没有与神同行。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该好好的想一想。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想一想，我们说我们爱主，我们说我们爱主，你爱弟兄姐妹吗？你爱弟兄姐妹吗？当我们想起教会的时候，我们对这个不满，对那个不满，当我们想起教会的时候，如果我们只是想到我对这个又不满意又不妥那个的话，我们对这个事工不满意，对那个机构不满意，我们对什么都不满意的时候，很有可能是表明了我们跟神的关系出了状况。可能我们对这个事工又不满意，对那个机构又不满意的时候，可能我们跟神之间我们出现了一些负面的状况。可能问题不在人家，问题是在我们自己。可能问题不是在其他人身上，可能问题在我们自己的身上。如果我们都与神同行，我们找不到理由不能跟弟兄姐妹同行。如果我们大家都与神同行的话，我们找不到理由不跟弟兄姊妹一起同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我给我们的建议是，我给大家的建议是，在我们还没有睡之前，在我们未睡觉之前，好好的问自己，好好的问自己，我今天有与神同行吗？我今天有与神同行吗？明天早上起床的时候，当第二天早上起身的时候，我们迫切的跟神祷告说，我们迫切的跟神祷告说，神啊，求你帮助我与你同行。神啊，求你帮助我与你同行。因为当我们教会两百人都这样做的时候，因为当我们教会两百人都这样做的时候，我们找不到我们教会不合一的理由，我们找不到我们教会不合一的理由，我们找不到这个教会不合一的可能性，我们找不到这个教会不合一的可能性。可是当我们都没有这样做的时候，但假如我们没有这样做的时候，我们教会合一是神迹啊。我们教会如果合一的话，这个就是神迹了。不可能的，是没可能的。所以弟兄姐妹好好的去学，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好好的去学，怎么样与神同行，我们怎样与神同行。请一同站立，我们做结束的祷告。请一同站立，我们做结束的祷告。 Heavenly Father, we come to you and pray. 天上的父，我们来到你面前向你祷告。 That you will indeed listen to our prayers. 求你是垂听我们的祷告。 We want to be one.我们愿意是合为一。But we know that we must first of all be one with you. 但我们知道我们一定要先跟你合为一。Oh, this is a very hard lesson to learn. 这个是一个很难学的功课。It may require us to do a lot of sacrifices. 可能需要我们做很多的牺牲。A lot of things that we have to lay down. 可能有一些我们原本喜欢的事我们要是放下来。But Father, in order to glorify you,但是神啊，我们为了要荣耀你， We are willing to do that. 我们愿意这样做。 So I pray that you will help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求你是帮助我们每一个。 To examine ourselves at the end of the day. 是每日结束之前省察我们自己。 How have I been walking with the Lord? 我们有没有与神同行呢？ And after we rise from our bed, 当我们早上起身的时候，May the Holy Spirit remind us to pray a simple prayer. 求圣灵帮助我们做一个简单的祷告。 Lord, I want to walk with you. 神啊，主啊，我们愿意与你同行。 I pray that you will so bless our church. 求你是赐福给我们教会。 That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愿我们每一个 are indeed men and women who walk with the Lord.都成为与神同行的人。And then at the end of this year, 愿意在年底的时候， we will be able to congregate together, 我们能够再一次在一起， and to attest to the fact that you have indeed given us the unity, 见证你是在我们当中令到我们能够合一。 We praise you for the fact that you have already given us the unity. 我们感谢你是赐给我们的合一。 It is now up to us.不是单单是我们自己能够做得到。How to preserve, how to keep
disunity that you have already given us. 怎樣去維繫你賜給我們的合一? May we be faithful stewards of your kingdom. 願我們能夠成為你的角度的好的管家。 That we will be properly manage your family. This is your church. 讓我們能夠好好的管理神你自己的家。As we depart from here and prepare for the annual meeting, 當我們是暫時的離開去準備這個會友大會的時候, we pray for your special blessing upon us. 求你特別賜福給我們。 We also look to our Lord Jesus. 我們都是仰望我們的主耶穌。 For his special grace and mercy. 願祂的恩慈。 And to our God in, Father in heaven.同埋我哋天上嘅父 ，For His special love and treasure, the most precious love， 所賜俾我哋嘅慈愛。Likewise, we look to the Holy Spirit for the sweet communion of saints， 亦都係祈求聖靈所賜俾信徒之間嘅相交。Be with us until the day of our Lord Jesus， 直到主耶穌再嚟嘅時候。Amen。阿門。You may be seated after a silent word of, after a silent word of prayer. You are dismissed. 大家可以係默禱，然後我哋就會散會。Just to remind you, for member, if you have not registered, please do so before 10:30. 如果你係會友嘅話，而你仲未係註冊係參加啲會友大會嘅話咧，請你喺十點半之前係註冊，因為咁樣我哋先可以知道嗰個會友大會嘅法定人數。Okay, thank you. Let's bow.多謝，我哋自己祈禱。好，等一陣見。好，等一陣見。See you later.